是导演齐柏林的儿子受邀到了苗栗县立图书馆演讲，没有想到呢，承办人员竟然是传讯息给他，表示说你是靠着老爸的余荫就能够吃一辈子，让他当场是倍感羞辱就离开了。好，虽然承办人员立刻收回讯息，不断的向他道歉，但是竟然说是传错人了，让他是更为火大。不过呢，这个消息在传出来之后呢，苗栗县长钟东景下令火速严惩。 已故纪录片导演齐柏林一部看见台湾让人感受台湾之美，长子齐廷桓延续精神，但没想到日前在苗栗参加演讲时竟然收到简讯。演讲那一半收到讯息，齐廷桓拿起手机检视，一看简直难以置信。活动的徐姓承办人传讯息给他，写着齐柏林的导演儿子30岁，靠着老爸的余荫就能吃一辈子。收到讯息，实在太过震惊，只回了一个问号。对方则立刻收回，并跑过来不断道歉，但道歉内容竟然是说抱歉，我是要传给我同事传错。 提要救火，让他更为愤怒和观众解释道歉后终止演讲，退还费用离开。徐姓承办人则在后方猛追，不断致歉，只希望为父亲的理想继续延续，但是却被。 这样的说法会让人觉得很难过。齐廷桓事后在网络上感性诉苦，说这是近年来感到最羞辱的一次。在外人看来，父亲留给他很多遗产，但若不是当年善心家的帮忙，父亲留下的巨额负债，可能三辈子都还不完。如果可以，我也希望我爸还健在，我继续当齐公子，每天耍废。可惜没有如果。而事情传到苗栗县长耳里，我当下就很惊讶，说怎么会有这么离谱的事情啊？ 苗栗县长钟东景听闻后大为震怒，在脸书上向齐廷桓致歉，认为齐柏林先生对台湾的贡献摆在眼前，承办人员怎么可以如此放肆？不要去惩处，不管是科长、处长还是承办人也好，没有必要因为这样就请辞或是丢工作。没想到等气消后，齐廷桓还主动致电苗栗教育局替徐姓承办人员求情。不过在人后嚼舌根，不管是不是误传，这心态大不应该。记者钟正贤、钟成良、林元斌、陈志宝，苗栗新北报道。 发生了这个事件之后，其实当下呢，这个齐廷桓他觉得受辱，因此呢，立刻就离开了现场。不过呢，这回是有现场的观众还原情况，表示承办人员当时有立刻追上去，而且向他道歉。但是呢，他情绪很激动，又很大声的他与五字经回呛对方。对于这次的事件呢，齐廷桓也在社群表示自己当时确实是情绪失控，对此感到抱歉，也接受外界对他的修养还有脾气的批评。不过呢，这起事件还是引发大家的讨论哦。我们接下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时常发表对时事看法的眼科医师黄宥嘉，这一回倒是逆风发文，表示人们多少是有靠爸的呢，只是有人的本质好，在靠爸就更有能见度。所以最终呢，还是看这个人的本身是不是自己够本事，让人家不会提起他到底是谁的儿子。因此呢，黄宥嘉他也认为，不就是被说中了才会这么生气吗？他也直呼靠爸真的是不
后也直接说了，表示说居然有人认为齐柏林在世的时候过得很好，儿子因此很风光，因此呢他决定要公布自己保密七年的部分内容，表示说齐柏林在离世之后遗留下的债务其实高达6000万左右，最后是靠着多名的企业家出手相助，才有齐柏林基金会的成立。好，当然呢这个齐廷桓因为觉得受辱哦，当下呢就想要离开活动现场，对此经常争贬时事的百万网红 Chip 他也发声了，无奈的表示是有啥好靠的呢，他说演讲只收车马费，到底是能够赚多少钱，根本就是超难赚的，整件事情都很荒谬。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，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走植萃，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青春弹力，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，擦起来清爽不黏腻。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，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，你呢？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